把粉条放入油锅中，瞬间变成一道美食，真的太好吃下饭了。学会了，全家人都会夸你是大厨。首先把红薯粉条剪成小段，锅里油温烧至六成热，下入粉条。粉条炸成这样之后，捞出备用。再准备一点五花肉，剁成肉末。每天都在呕心沥血、废寝忘食的教做菜，能给个小红心鼓励一下吗？感谢大家的支持。再切点姜末和蒜末，起锅烧油，放入五花肉煸炒，把五花肉炒至变色，然后放入姜末和蒜末炒香。好吃的关键是加入一小包麻婆豆腐调料，做麻婆豆腐、麻叶上树等很多川菜都非常的好吃。炒香之后，往里面加入一碗开水，然后把刚炸好的粉条放进去，用筷子往下按压下，然后用筷子搅拌一下，让粉条充分的吸收料汁。用这个方法做粉条，口感劲道， Q 弹爽滑，特别的好吃。然后再撒上一点葱花，就可以出锅装盘了。一盘非常美味的蚂蚁上树就做好了，看着就非常的有食欲，做法简单又非常的好吃，真的太下饭了。喜欢就赶紧做给家人尝尝吧。